为爸爸妈妈的你啊，有的时候会听到自己的小朋友在咳嗽，他们到底是真咳还是假咳？你分辨得出来吗？其实小朋友呢，假咳是有可能的，因为小朋友都很聪明，他们都知道说，可能他现在做出什么样的反应，那家里面的人会注意他，然后会关心他，所以有的时候呢，有些小朋友他可能会假咳几声，然后就会觉得，爸爸妈妈他那些惊慌的反应很好玩啊什么的。到底假咳跟真咳要怎么样去区别？咳嗽这件事情基本上来讲，它是一个防卫的一个机制，其实它重点就是想要把你的异物可以从就是气管啊、喉头啊这样子咳出来。基本上如果说是因为疾病而造成的咳嗽、不舒服造成的咳嗽，这件事情其实是不太能够控制的，它是一种反射动作。但如果说现在你家的小朋友在咳，然后你也发觉说他咳了一段时间，不知道到底他是因为疾病造成还是只是好玩的话，在他咳的时候，你可以看他一下，观察他一下，或者是对他笑一笑。那这个时候如果说他就不咳了，或者是说他就是又刻意的在 K， 然后多咳了几声，那就代表这个动作他可以控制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他是假咳的情况就比较高一点。那如果说现在咳嗽这件事情已经长达了有，譬如说超过4周，这个时候就要注意一些慢性咳嗽的状况。像这种慢性咳嗽，如果轻忽的话，可能代表之后会出现更严重的症状啊，所以不得不小心。慢性咳嗽有可能是由什么样的原因造成呢？第一个就是气喘，那基本上气喘它的意思就是说气管慢性发炎。那大家也知道，气喘它通常跟遗传啊，然后再加上环境的一些刺激，造成了有慢性发炎的状况。以小朋友来讲的话，他常常就先以慢性咳嗽来表现。假如说发现自己的小朋友有慢性咳嗽的问题，看看是否有下列几项症状，然后来辅助你判断说是不是现在已经有气喘的可能。假如你家的小朋友呢，他的咳嗽是其实没有感冒哦，但是他常常在运动后，或者是他现在晚上睡觉睡到一半，常常会咳醒甚至是咳到吐这么严重的一个情况的话，就要注意他有可能是气喘。那另外还有就是说，当他特别气促啊，咳得很不舒服的时候，假如有听到那个咻咻咻的那个声音的话，也要特别的注意。再来就是通常有气喘的人，一感冒之后，他通常也会咳得比别人家还要久，可能超过10天都有咳嗽的状况，那这个时候也要特别小心。第二种慢性咳嗽的情况就是鼻涕倒流。鼻涕倒流它其实意思就是说，当你感冒了以后，鼻腔发炎，那这个鼻腔这种发炎的问题没有及时的去控制它，然后持续的都不断的有鼻涕啊这些分泌物啊，持续的一直产生。这些分泌物如果说倒流到咽喉的地方，就会造成咽喉的刺激，那自然的话就会造成了容易咳嗽的这个问题。在第3种状况呢，就是胃食道逆流。我们其实婴幼儿啊喂奶之后嘛，爸妈都知道说可能要帮他拍一拍大嘞，他就比较不容易会有吐奶或者是溢奶的状况发生。其实长大一点这个情况就会比较好，但是有一些小朋友他其实是天生食道异常的问题，胃里面的东西就很容易会随着胃酸一起往上呛，它呛回了你的食道，甚至到咽喉。到咽喉的话就会产生这样子刺激，所以就会造成慢性咳嗽的问题。但是其实这还算是相对轻微的。假如说你胃内的这些食物和胃酸往上呛，不小心跑到肺部气管的话，它其实是有可能会发生肺炎，就比较严重了。那甚至呢，像是这样的情形，也有可能会导致一些容易有婴儿猝死或者是呼吸暂停的一个风险，所以这是要特别注意的。第4个状况呢，就是所谓的鼻窦炎啦，感冒久了以后呢，又继发的衍生出鼻窦炎的这个问题，可能会发现小朋友他常常会有黄脓鼻涕，或者说他咳嗽都常常会带痰。那因为这分泌物很多的关系，所以就常常会造成他喉头的这些刺激，因此呢，就常常会有慢性咳嗽。所以最后提醒大家小朋友啊，他咳嗽原因可能有很多，一般感冒也会，许医师刚刚讲的上述那4种状况也会。爸爸妈妈也不要太为难，基本上你只要担心的话，带到医师这边，让医师来帮你判断，让我们的小朋友都可以健健康康的。有任何疑难杂症都来找我吧，我是你家的小姐姐医师许淑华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大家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在这下面留言哦。